高雄一名女子跟朋友在超商聊天，遭到了一对兄弟党不当肢体接触，另外三个人看到之后看不下去，双方是发生了肢体冲突，当场见血。另外在古山区有两名骑士发生了行车纠纷，两个人就在路旁上演了全武行，拿起安全帽互殴，当中一个人还疯狂追打，出脚猛踹对方，目击民众吓得赶紧报警处理。一对男女骑士在路边吵得不可开交，声音大到住在附近的居民都探头出来查看，到底发生什么事？哎呦，这查某抱歉啊，这查某搞很慢。女骑士拿着安全帽猛 K 男骑士，一路追打，还出脚踹对方，两个人在路边上演全武行，吵到连警察都来了。除了手还有，等等，没有看到被打好几地方。他拿安全帽一直捶我。原来会吵成这样，是因为当时两人骑在古山玉城路上，女骑士超车的时候，双方差点发生碰撞。男骑士按了喇叭提醒，却惹怒了对方，就停车在路边理论，最后拿安全帽互殴，双双挂彩。双方互相提出伤害及公然侮辱等告诉，全案起询后，依法函送高雄地检署侦办。另外，在林雅区也发生了一起冲突事件，几名外籍男子在斑马线上互相拉扯，其中一人挥拳把对方打趴在地，其他人看到赶紧上前关心，并且报警。他摸了女生胸部之后，然后我看到的时候他们已经打下去了，好像有一些欧洲人就是想要保护台湾的女生。不要拍照，不要拍照，那为什么拍照？当时的外籍男子被打到见血，警消先将人送医。事发就在九号凌晨四点多，当时张姓女子和外籍友人在超商聊天，遭到摩洛哥籍的兄弟不当肢体接触，英国籍兄弟、德籍男子三人看不下去，才会发生肢体冲突，五个人打成一团，互相提高伤害。被摸的张姓女子也决定对摩洛哥籍的弟弟提出性骚扰告诉。这网目前肖志远、邓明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